驾驶多年了，累是会累啦，时间很长，什么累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，时间都不一定。应该算第一个驾才对，没有得瑟就没有驾了。你要见面的时间就会比较少，有时差不多一个月只是看一次。我每次在公路干什么事情，他都担心啊，健康比较重要啊。我虽然是没有时间去陪他，可是他会去关心你。出国了，最好了。我的女儿的快乐就是我的快乐。Today I'll be your driver. So come with me. 来，来。来。真的是给我真的是很意外，哇，真的感动啊，真的好开心，他也是很开心，谢谢 GrabTaxi， 谢谢你们的公司，这样让我更有冲劲，都跟对你们的公司真的是很感谢。今天是我最开心的日子，因为有很多人一群朋友 support 我，还有 GrabTaxi 的支持。